暖暖的、可爱搭的存在，带给主人们陪伴和温暖。可是有些宠物啊，就是坑爹不成，二货蛇精病啊。难怪很多铲屎官抱怨：苍天啊，我一定是养了假宠物。这都能被你发现尿都能累成狗了。滚蛋。贱人。笑屁啊笑，这是最流行的娱乐话。啊啊！走开走开，我可不要看牙医啊！这是什么？能吃不？哎呀！小秋，别跑别跑，怎么追不到呢？不行，我就要抓到你。你说走就走，我多没面子的。大爷，我就是不走。不走就好，这面包我一个人吃了。哎呀呀呀，跟你开玩笑呢嘛，你哪还当真呢？自拍怎么能不带我呢？嘿嘿，站厚一点，显得脸小。来，接着。你们是不是傻呀？来来来，接过一下，接过一下，让开让开，好人不挡路。我来我来，你吃多了会感冒的。哎呀呀呀呀呀！叮叮叮！滚，把手拿开。小鱼干肯定在他肚子里。再用点力吧，我觉得快成功了。
真的是铲屎官命里的克星啊，打消火龙果要